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光。前几天为大家介绍了一期英文歌曲高考战歌盘点，弹幕看见许多人说有没有中文的，那必须有啊。这一期就来看一下那些华语燃曲吧。Number 4， 追梦赤子心。这首歌是刚爱乐队的一首歌曲，每次听都像是浑身打了鸡血。也许我没有天分，但我有梦的天真，谁也不能让你跪地求饶。这首歌在嘶哑的呐喊声中告诉了所有的追梦少年，勇敢的去追，不要给青春留下遗憾。Number 3， 我的天空。我的天空是电影青春派的主题曲，由南征北战演唱，这无疑是一首励志歌曲，激励年轻人勇敢追梦的同时，也告诉了自己用双手去拼搏出一个天空。声音霸气嘹亮，将青春的热血展现得淋漓尽致。 Hello Hello， 我的未来。 Hello Hello， 在无尽的黑夜，所有都快要毁灭，Number 2， 骄傲的少年。依旧是来自南征北战演唱的歌曲，在2015年，这首歌成为了《那年那兔那些事》第二季的片尾曲。每次听这种音乐，容易泪崩。爷爷辈没有输给战火，父母辈没有输给贫穷，我们又怎能让种花甲在我们这一辈垮掉？奔跑吧，骄傲的少年。Number 1， 夜空中最亮的星。这首歌是由逃跑计划录唱的歌曲，每当你在迷茫失落亦或是无助的时候，戴上耳机，打开网易云，闭上眼睛去聆听一下这首歌吧。希望它躲得很深，但它永远都在。依旧是那句话，今年六月，希望你们都是夜空中最亮的星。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我祈祷拥有一颗透明的心灵和会流泪眼睛，给我再去相信的勇气。Oh, yeah.